彩儿，彩儿。哎呀，柳云天，你还活着啊？活着。哎，铁蛋小娘，干什么呀？蹑手蹑脚的摸进我们家来，你当这什么地方？九号公馆啊，让你来去自由的。你给我看清楚了，这里是我家，你再不滚出去，我就告你私闯民宅。哎，铁蛋小娘，我千辛万苦好不容易才回来，你可别回不来就甭回来呀，反正你一出门我就当你去西天取经，一取就取到西天去了。上西天？我上西天干什么呀？啊，我这儿还有一屁股的债还没有还呢。不准过来啊！找死啊你！姨娘，我没别的意思，我就是想回来好好看看你，跟你啊说两句话。说两句话是吧？滚远点吧你！我告诉你，我们家现在是家徒四壁，三餐不济的，既没有好酒也没有好菜，所以不开门招待客人，更不欢迎男人。你有话快说，有屁快放，说完了就滚。够了，铁蛋三娘。干什么？你来找我说相声啊？说相声？哈，这说相声总得有两个人，你说是不是？咱俩的相声早就说完了，你可以下台一鞠躬了。哎呦，我要是下台那么一鞠躬，把你晾在这儿，你觉得合适吗？我告诉你，我一个人唱独角戏唱习惯了，用不着人陪，我可以不撑大局。更何况你别以为现在九号公馆没了我就没戏唱了，就算我九姨娘没戏唱也轮不到你。想要趁虚而入，哼，门儿都没有。没门好啊，要是没门的话我就爬窗户。你别以为我跟你这笔账就这样了了。姨娘，所以我回来啊就是要好好跟你算算这笔账。柳云天，你少来这一套啊！我告诉你，我们这笔账这辈子都算不清的。好，那咱就放到下辈子。放下我！放下我！救命啊！铁蛋儿！哎，铁蛋哥，我告诉你一件事，前几天德府着了一场大火，他们家小姐和姑爷都被送到修道院的医院里去了。哎，你就这么去啊？我能打听到的事儿，古庆三他也能打听到。知道了。你爹找到了吗？没有，连个尸首都没有找到。那你现在有什么打算？我也不知道，我能有什么打算呢？好好活着，学会为了自己好好活着。何况你现在还有孩子。你去西山小教堂找于强吧，我把他关在那儿了，我跟他说你会去找他的，你现在就去吧。任杰，你找到于强，让他好好照顾你啊。那谁来照顾你呢？你放心，我还有亲人照顾我呢。你除了爹以外还有什么亲人呢？现在庆子豪都垮了。哼，他不是我爹，庆子豪也不是我的，我一直生活在一个骗局里。20年，这20年我的眼睛虽然看得见，可是我的心是被蒙蔽的。我现在虽然眼睛看不见了，可从来没有心里这么明白过。云奇，你的眼睛会好的，一切都会好的。哎，谢谢你，
锦云，我对不起你，请你原谅我。你快去吧，啊！你还是不要我，不要我留下来陪你吗？现在是我该一个人面对的时候了。你快去找于强，他还不知道发生了这么多事儿。 你让他带你离开这儿，离开这个是非之地，去一个没有人认识你们的地方，好好过日子，做一对平凡的夫妻。其实，这也是我想要的。可惜呀，太晚了，来不及了。你要珍惜，明白吗？ 谁？爹，是你吗？我不是你爹，我叫胡啸天。仁杰，你伤我太深了，你太让我失望了，你必须得死。我知道你回来，我一直在等你。 有命于病人，叫古仁杰，在几号病房？哼，干得漂亮，青出于蓝胜于蓝。 我愿意用我的命换你20年的情，不过请你记住，抢来的东西，迟早都是要还的。说得多动听，那好，那你就去死吧！把枪放下，放下！铁蛋，别再添乱了。该死的是他，该死的人是你，是你。 他是我大哥，什么？我俺死个明白。他是我们童家老大，童玉贤。我是老三童玉孝。听明白了，土匪头，你手拆散我们家20年！你发疯了，说什么胡话呢？啊，铁蛋，你是玉孝？大哥，咱有话以后再说。 我先替他们家报仇。铁蛋，把枪放下，童家的账本上不记仇恨。他杀了娘。三爷，你帮过我，你还救过我，连恩情铁蛋记着，下辈子我一定报答你。可是今天，您必须死。不要开枪。玉童。
玉彤，我就知道是你，白修女。你的眼睛，我就知道你没死。玉彤，玉彤，叶姑娘，我明明看见船炸光了呀！船是炸，炸得精光，炸得粉碎。可是当时，炸药包在我爹手里，他为了救我。 把我推到河里，我侥幸活了下来，可是脸被灼伤了，后来孩子也没了。什么孩子？叶姑娘，你说你那天捧的是个炸药包？对，就是在我没上船的时候，你送来的炸药包。你骗我！三爷，你这是拿我当刀，你还要杀人？你这骗我！ 铁蛋，不要再杀人了，杀了他又能怎么样？我爹也回不来了。你听见了吗？你干的好事。你所做的一切都是为了掩盖你20年前所犯下的罪行。你害了多少人？相信我，他明白自己犯的错，用不着别人来惩罚他，他自己会惩罚自己一辈子。铁蛋，杀人并不是最好的惩罚方式。 如果你杀了他，你也会后悔一辈子的。把枪放下，铁蛋，把枪放下，放下！杀了他，脏了咱们的手。我听不懂，他杀了那么多人，他该死，你们原谅他，我原谅不了。妈。
袁世凯下台了！袁世凯下台了！我听说啊，这牢里边所有的人都会放出来，这里边肯定包括我爹。真的呀？真的！你没听错吧？没有，您看，二娘，玉冠，哎哎，玉冠怎么了？啊？怎么了？这是肚子疼。怎么了？二娘，玉冠，二娘，是不是要生了呀？铁蛋。啊，云儿要生了，肚子疼，要生了，那怎么办？赶紧叫接生婆呀！好，好，来，云儿，撑着点啊！二娘，您别担心，云儿一定会母子平安啊！那要是母女呢？那更好啊！反正我要当父亲了，我要当父亲了！哎呀，玉冠，赶紧把云儿扶到房里去呀！来，小心点，小心点。回来了，老爷，老爷，老爷，爹，这是大哥，玉香，爹，这是三哥，你见过的。这是大嫂，爹。玉彤，爹，去找爷爷喽。哎呦，好啊！雪了，下雪了，你看好多雪。
雪了。下雪了。这不是下雪，是高兴。你冷吗？小钗冷。你穿成这样，能不冷吗？带小钗回家，小钗想回家了。回家。回家。回家。我带小钗回家。大哥大嫂啊，准备在小教堂重开识字班了。我们小玉官什么时候才能去上识字班呀？来来来，给你加点啊。玉官，你看。童总长，二娘。哎，丽涵。哎，来。童总长。哎，你怎么还叫童总长？玉官，你别这样，丽涵才回来。二娘。刚才过来的路上，我还在想，这趟回来能不能见到童总长。哎，书呆子，这儿没有童总长，这里只有爹，只有爹。玉官，我知道童总长是你爹，我是叫习惯了，改不了口。你厉害，回来就好，回来就好啊！不用改口，不用改口，随便你怎么叫。能平安回来就好啊，李涵，回来就好。小玉官，看到没有？他呀，就是你二叔。吃菜。啊。吃。饱了。啊？饱了？嗯。这就饱了。谁？你看我，一顿三大碗，嘿嘿。你才知道啊，我以前养了你多少三大碗呢？喂，不要再喝了好不好？我最讨厌男人跟酒站在一块儿。我还最烦女人跟眼泪合在一块儿呢。师傅啊，我看您改天再出趟远门算了。哎，对了，我正有此意。你敢再出门，就别回来了。谁呀？是我，丽涵。哎，铁蛋，别愣着，去。我去过武馆了。这么说，我应该管你叫一声二哥。铁蛋，玉笑，别嚷嚷，我娘还不知道。这是我师傅，刘师傅。啊，回来就好，大家都盼着你呢。啊，九姨娘，厉害，回来了。你一回来，估计要出事了。啊，不是，我是说大家等着你回来呢。
白雪。白雪，是我。铁蛋，别怕。这，铁蛋，这到底怎么回事？他怎么连我都不认识了？现在，你得叫他小钗，他才愿意跟你说话。小钗，你好好看看，他是谁？李寒，杜李寒回来了。小钗，是我，我是厉寒，我是厉寒呀、啊！他可喜欢你了，你也可喜欢他了。别怕，他可喜欢小钗了。铁蛋，我要回去。小钗。小钗是我，我是厉寒呀、啊！小钗，小钗，厉寒，我干嘛呀？厉寒，我们小钗，走了。你知不知道，我在他床头坐了多少个晚上，哭过多少回？他在认我这个从小长大的铁蛋。你甭着急，日子长着呢。吃饭吧。发生了这么多的事，我怎么还吃得下？不吃了，回去了。小钗不理你，转头就走。你看我的，还是看他的？铁蛋，我，你是不是以为今天这一切是我造成的呀？他不理你，我教的是吗？吃饭。铁蛋，我真的没有那个意思，我是心里面难过，我心痛。刚才在武馆的时候，我死活都不相信他们告诉我的这一切。我想只要我一出现，他就什么都会记起来，不管是什么毛病，都能不药而愈。也许是我把自己想得太重要，我一点都没有怪你的意思，我还要感谢你。你用不着感激我，我照顾他也不是为了你。铁蛋，我就是想一个人静一静。好久没有听到你叫我名字了。李寒。哦，大哥，你回来了，太好了。李寒，来来来，坐着说话。哎，坐着说啊。好。哎呀，见到白雪了吗？见到了。他认出你了吗？李寒，对不住，都是我没把他照顾好，没完成你交给我的事儿。大哥，别这么说，谁都不希望发生这种事情。就是，别聊这些了，聊点开心的事儿吧。对了，二哥，你这次回来有什么打算？我心里很乱，我想好好想想。又是为了白雪吧？李寒，要不我跟铁蛋说。玉官，别。他心情不好，你们都别说了。白雪她还是个病人，自从玉贤把白雪从德府救出来，
到现在为止，他都一直处在精神恍惚之中。这不是一时半会儿能好得了的。白雪，他活得不容易啊，他活得苦。你们不管谁做什么决定，都应该为他着想才是啊。你爹说的对。还有一件事，我一直压着没提。这回趁着玉茹回来， 找铁蛋儿的，他出去了。小陈，那我能进来吗？好。只有你一个人在家呀，姨娘呢？ 绣花呢？嗯，姨娘教我的。绣好了，能不能给我？你想要这个呀？这个是要给铁蛋儿的。那就给铁蛋儿吧。你想要的话，明天再绣一条给你吧。 这个先给铁蛋儿，他都等了好久了。我明白，他等了很久很久，这个该给。 你是铁蛋儿的朋友，就因为这个原因吗？没有别的？令寒，我很喜欢你的名字。我也很喜欢你的名字，小柴。你愿意我常常来看你吗？ 如果我很长时间不能来看你的话，你会不会忘记厉寒，忘记我？啊！
对不起，让你沾到手了。 陪我一起走走好吗？去哪儿啊？这个问题，我可以用一辈子的时间来回答你。我们现在就走。不行，我要等铁蛋儿一起。我们下次再等铁蛋。 你来送我，我听说你要走了，这个你要是喜欢，就送给你，铁蛋儿的，我明天再绣给他。真的要送给我吗？ 断的一世情，留下。
己已融入生命里，割不断的一世情意，留下余生的记忆。